人们为何谈核色变？一旦遭遇放射源，会对身体造成多大的健康危害？我们又该如何避险？演讲者走进核辐射禁区，看清危险离我们有多远。 1945年，美国在日本投下了原子弹，给两座城市造成毁灭性打击。1986年，切尔诺贝利核电站事故造成大约60万人暴露在高度辐射之下。有些科学家们担心核辐射会对当地人造成几个世纪的影响。人们对核辐射谈之色变，但是除了原子弹、核电站之外，来自放射源的核辐射却会在人们不经意的时候闯入我们的世界。1992年，山西忻州地区一个放射源钴60被一名农民工捡到，造成一家3人死亡，多人因受着患上放射病的惨剧。1996年，吉林某公司不慎遗落一枚放射源1192，被工人宋学文在厂区雪地里捡到，受到辐射长达10小时，导致高位截瘫。据统计，1988年到1998年，全国发生了各种放射性事故300多起，近1000人受照射伤害。近几年，国内放射性事故虽然有所减少，但仍然在我们身边上演着。放射源发出的射线是一种核辐射，如果把原子弹爆炸带来的灾难比喻成海啸，那么放射源就可以看作是滴水穿石。但是它依然具有强大的能量，被它照射后会破坏细胞组织，患上放射病。那么接触放射源究竟会受到怎样的伤害？有什么方法能够保护我们不受放射源照射呢？原来如此栏目的验证者将通过实验一探究竟。张磊过来，关灯。哎，全黑了。张磊，你站到这1米的地方，有什么感觉？看到这个挺晃眼的，而且还能感觉到这个灯的热量。咱们站到3米的地方再试试。2米、3米、3米，仍然很晃眼，但是热量降低了。再远一点，咱站到7米左右。7米，啊，可以直视灯了，而且温度呢没有温度了。如果没有阻挡，光是向4面8方照射的，而且距离光源越近，感受到的热辐射越强烈。开灯吧。哎，你让我感受这个干嘛呀？其实呢，我就是想让你感觉一下，就是模拟一下咱们放射源在那儿照出的放射线的感觉。当然了啊，咱们这灯只能模拟这个放射线的波形，因为咱们放射源啊照出的放射线是没有味儿、没有颜色、没有感觉的。也是4面8方的。对对。那要是真的放射源被照射是什么样的感觉？照到身上，说实话我也不知道。所以啊，咱这期有必要去找真正的放射源去看一看，做一些试验。验证者很想知道，一旦遭遇放射源的辐射，特别是近距离接触，对人的伤害将会是怎样的。对于穿透性很强的核辐射，人们怎样才能够阻挡？他们决定要找到真正的放射源进行实验探究。你看远处那塔，是不是就是生产放射源的东西啊？对对对，是不是进去以后就？可是你看周围也没有那种辐射的标志，它能是这个区域，也没什么危险，看着。你看人家都进去了。哎，乔工，乔工你好，乔工你好。王楠和张磊来到了中国原子能科学研究院，这里是我国核科学技术的发祥地，也是我国主要的放射源研究生产基地。得知验证者的来意，专门负责辐射安全管理的专家乔海涛首先对他们进行了安全培训。不经过同意的地方千万不要去，然后进入之后千万不要摸任何的东西，不要吸烟，不要吃东西，不要喝水。不吃东西不喝水是要减少具有放射性粉尘进入体内的机会。说的我有点紧张了。没事，在这之前呢，我们要给各位发一个个人剂量的报警仪，就是这个东西。个人剂量报警仪可以探测到辐射水平大小，一旦超过了安全值，便会自动发出声音报警。所有的咱们进去的工作人员都要发一个。
在整个拍摄期间，全体摄制组人员全部佩戴，这样可以在第一时间发现危险，避免伤害。这我给导演了。做好了防护准备，乔工带他们去见识真正的放射源。但是走在原子能科学研究院里，验证者的心里还是很忐忑。在这个生产和研究放射源的机构里，辐射会不会超标呢？0.1变0.13了。这个很正常。正常吗？对，它是一个仪器更高，这更高，本身的掌握的0.14了，哎，0.13，它有数值，是因为它那个天然放射性的事。天然放射性因为有那个宇宙射线呀，还有土壤里面会有一些有土雷甲这些天然的放射性核素。实际上，我们每时每刻都会受到来自宇宙、地表、土壤甚至水体中的天然放射性物质的辐射。我们把它称为天然本底辐射。世界上平均每人每年受到的本底辐射约为2400微西，要达到它的1000倍才是致人伤害的剂量。而这时，个人剂量报警仪的数值只有每小时0.13微西，仪器报警值也只有每小时3微西。因此，只要不超过这个辐射数值，验证者绝对都是安全的。应王楠和张磊的要求，乔工带他们去见识各种放射源，他们将要选取一枚放射源进行实验。这位是我们原子能院1192院方面的专家。何荣华是原子能科学研究院的高级工程师，是工业领域放射源应用的专家。这何总这里边是就有一元是吧？对，这是一元的扩散线。哎，你这干嘛呀？着什么急？何总，这块数值比外边高了呀。是，它就是本身是放射性工作场所，是比外边稍微要高一点，但是都是属于安全的、正常的，放心。嗯。哎，我说咱们是不是得穿点防护什么的呀？不用防护，它是穿白大褂，白大褂主要是防止就是放射性沾污的问题。白大褂本身是不能阻挡核辐射的，可是可以防止放射性粉尘沾染到衣服上。太危险了呀，因为这都是看不见。尽管携带了报警设备，王楠心里依然惴惴不安。看不见摸不着东西，太可怕了。实际上，放射源根据发出的射线类型不同，分为阿尔法放射源、贝塔放射源、伽马放射源和中子源，分别应用在火灾烟雾报警、消毒灭菌、工业碳伤、医学诊断、辐照育种等多个领域中。这就是放射源，对，它是模型。这不是真正的放射源，这是模型。模型的。这能摸吗？这个？可以摸，可以摸，是干净的。这是装放射源的，叫我们行业里头叫原辫子。这些各式各样的金属链被形象的叫做原辫子。好多丢的、掉出来的都是这种东西。这个金属器件本身并不具有放射性，而是装在真正放射源的容器。只有当放射性物质安装到里面时，它才成为放射源。如果我在野外里边看见这东西了，嗯，那就等于就是有可能它就是带着放射源。对，哎，咱看看这东西。对，这是什么？这个是我们一个模拟的放射源，这个对，模拟的，这是稀75，大小跟这个一样，这个1192。这两个圆形的颗粒才是放射源，大一点的叫稀75，小的是1192，它们都固定在不同形状的圆辫子中，用在工业领域。但是1192的能量要比稀75大1倍左右。这些放射源因为长得像手链、钥匙链等装饰品，很容易被人们捡去把玩或者收藏起来。前面提到的放射事故的受害者宋觉文捡到的就是这样的金属链，实际上是一枚放射源1192，他顺手放进了右腿的裤兜里，遭受辐射10小时后导致高位截肢。这个是5-60圆的这个模型。扁扁的圆块是放射源5-60，从能量上它是民用领域中最强的放射源，通常被装在这些不同大小的圆柱形容器中。就是一般人在或者老百姓在外面要见到这种东西的话，绝对不能捡回家去。其实这些伤害是可以尽量避免的，因为在圆辫子上都有这样的核辐射标记。可是这个假的呀，这是个模型啊，咱们要去做实验得要一个真的放射源呀。这里边的源肯定是拿不出来的，国家有严格的监管，要不然我建议你吧，建议你我给你找一个碳伤的场所。验证者希望在这里取得放射源的设想落空了，
在专家指点下，他们来到了北京一家工业碳商的公司寻求协助。工业碳商是人们利用放射源探测金属材料内部是否有裂痕或缺陷，放射源发出的射线穿透金属材料，再通过胶片进行感光，进而判断金属材料是否有损伤，相当于人们给金属材料拍一个医疗 X 光片。这个小机器是工业碳商模拟机，外壳是油基玻璃，以便我们观察碳商机的内部结构。通常放射源带着它的原电子被横放在工业碳商机中，在碳商作业时分别在碳商机的两端连接两个相当长度的塑料管，一头通向需要碳商的金属材料，一头连接摇柄通向工作人员。塑料管内放射源随着摇柄的转动，在内部钢丝绳的牵动下，从碳商机的腹中推到塑料管的另一端进行作业。那么这次验证者实验所需要的道具正是工业碳商机腹中的放射源1192。哎，何总，咱平常碳商用的这个放射源得是多大的放射源，强度多大呀？20到50G左右比较合适。那咱取个中，咱用30G的，咱就用这个，我觉得合适。哎，你们要做演示的话，我建议稍微小一点，可以弄个几个居里的就够了。居里是放射性强度的单位，为纪念居里夫人而命名。通常工业碳商使用的放射源都是20到100居里不等的1192或775。验证者要用真的放射源进行实验，危险不言而喻。考虑再三，他们决定用一枚这里最小的、能量只有3居里的1192进行辐射的实验。我还有一问题，就咱说这个，我知道这放射源就是咱们模拟过用那灯泡模拟，它这一出来以后是4面8方的照射，对，对吧？对。那咱们这个如果搁中间的话，咱这场地得大一点，是吧？是这样的，我们真正在检测的时候啊，它实际上它需要有一个叫定向的曝光头。定向。对。放射源发出的射线都是朝向4面8方的。但是经过定向装置的屏蔽，使放射源的射线只通过一个小孔发射出来，这样减少了辐射的范围。但是我们依然可以通过放射源在某一点发出的射线来判断至少离放射源多远才安全。估测它这个范围咱多大时相对就安全了？一般情况下有个20-30米左右吧。20-30米不够，对，咱加一倍。咱们我最少得50-60米，我觉得。可以吧？可以。那您看，我看咱这块有一个大操场哈。对。哎，我觉得这场地大小合适哈。行，要不咱设计设计？对，设计设计。来，咱们楼房得躲开。放射源搁这儿，它的那个辐射的角度能，您看能有辐射角度，它是可以差不多45度的，60度吧。预估了放射源能够辐射的范围，验证者选择了更为空旷的场地，因为有定向装备，放射源大约呈60度角的3棱锥形状向外辐射，其他区域则为安全。尽管楼房位置在预估的辐射范围之外，但他们也做好了清空楼内所有人员的准备。首先，他们要知道距离放射源多少米才算安全。十米一个。这尺子一会儿快，这块再画到这儿，这还得标远点。对，万一呢？其次，他们要知道越接近放射源，受到的辐射强度会有怎样的变化。安全警戒线控制在放射源后方20米的位置。操作员是吧？对，在这儿。咱们在他后边。咱们在这儿。王楠在这儿。啊，对，张亮在这儿。验证者还想知道，曾经被放射源污染过的区域是否会有放射性物质的残留？对，照射花啊、土啊、水啊，咱得往上搁一些。因此，他们准备在辐射区内摆放盆栽和水，看看经过辐射之后对水和植物等有什么影响。可是有一个问题，张来，你想过没有？咱这都搁上了，谁去看去呀？这个你别管了，我有办法。你场地交给你了。我这这么大场地就交给我了，我想办法去啊。做这试验我心里还是没底啊。没事，等会儿我找一个专门的安全员一直陪同你们。为了获取实验区域内辐射的变化情况，必须安排一个能够指令到达实验各个位置的辐射数值采样者。张磊决定用一辆电动车代替验证，深入辐射区域进行测试。这辆车可以在200米范围内进行遥控，保证验证者的安全。微型摄像机和便携式辐射计量表被加装在了电动汽车上。
施工，我觉得咱这块是不是合适？有没有那边？太热了，太热了。王楠正在按照设计的图布置场地。王楠，王楠，看我这怎么样？哎，你这个，哦，你把小摄像机搁这个遥控车上了？对啊，摄像机，然后那个探测器。然后还有咱们的无线图传，这挺好的，带实时的监看，怎么样？这挺不错的。这样一会儿咱们测量起来是不是？不用咱真人去了哈。对啊。行了，你这也完成了，你帮帮我忙吧，我这大场地。好，没问题。哎呀，要测试这个三居里的放射源辐射的强度，王楠在每个5米的位置放置彩色小旗作为标记，给电动车定位。另外，他在放射源的正前方，每隔10米放置了盆栽和水，以便探究放射源对不同距离的土壤、植物和水的辐射情况。这是咱们一会儿源搁的地方。哦，源搁这儿哈。我刚才问了尾工了，大概看你看那条白线了吗？啊，那个以后就是相对的安全区域了。咱们一会儿咱就在后边。啊，它定向的，还后边还得用。对，挺远的呢。哎，我们摄像走。一切准备就绪，所有人员撤离到安全线后。咱在测之前，咱是不是应该测测这本底辐射到底有多少？行啊，就照射之前，行吧，先来一趟，来一趟。嗯，我慢点开啊。为了尽量减小1192的辐射剂量误差，验证者首先要测量实验区域内的天然本底辐射。10米的时候停一下啊，看看表，10米，好，是0.1。看，哎，直接让看那数字是吧？实验场地中来自天然的本底辐射剂量基本都在0.1微西每小时。那么在一枚3居里的1192面前，我们躲多远才是真正的安全呢？实验前，张磊再次发出撤离警告。无关人员撤离场地，准备开始。开始实验，走。此时实验场地附近办公楼里的工作人员已经事先得到通知撤离现场，整个摄制组都退到了警戒线后面。确保安全后，真正的放射源终于要出场了。但是工作人员并没有穿着防护服全副武装，他们只是一身工作服，甚至没有戴手套。难道这意味着没有任何防护服可以阻挡放射源的伤害吗？尽管有铅罐做屏蔽，放射源的辐射剂量依然从0.55涨到每小时16.4微西，但是人们乘飞机旅行2000公里受到的辐射剂量大概就有10微西，因此放射源存放在铅罐内还是安全的。工作人员把工业探伤机和遥控管连接好，打开探伤机的保险锁，现在核辐射一触即发，就等验证者下达指令，准备开始。有点紧张了，这个圆已经准备好了是吧？好，那咱们就开始实验。好，走喽。验证者要将电动小汽车逐渐接近放射源，测量不同距离下辐射剂量的变化。那么逐渐靠近放射源，人受到的辐射强度到底有多少呢？那咱们准备开始。好，各单位注意啊，准备开始了。这个就是瞬间的，但是现在车上没电，车上变了，1.02 1.02。放射源被推送出来的一瞬间，辐射水平立刻超过了本底辐射，这说明放射源的辐射范围已经超过了我们拉的警戒线。难道现场人员都遭到了放射性的核辐射吗？根据工业伽马射线碳伤放射卫生防护要求的规定，放射源警戒区内放射剂量率不得大于每小时2.5微西，而目前是每小时1.02微西的辐射水平，对我们来说是安全的。经过和专业人员的商议，摄制组决定继续进行实验，同时密切检测辐射值的变化，一旦接近危险指标立即撤离现场。
这五十米，对，它照射中的是1.71，这是毫西，不是微西，微西。好，咱们这样吧，先集集，先走啊。嗯，实验开始。好，停停停。四十正好压在四十那线上，但是它现在是1.61，嗯，会不会过一会儿会有变化？不会有太大的变化。它怎么低了？1.5，它为什么会低呢？这跟那个本体或者仪器的这个都有关系。哦，它都会可能会有正常上下的小数点的后面。那咱也给它记上，咱们真实记录啊，是1.56，1.56，嗯，40米。要开到30米，好。这35，这么正里。哎，就过了，大，最大。站前面。停。好。还在涨。对。2.20了。2.1。那不就2.1了。2.14。哇，它涨的有2.21呢。我们看到，当小车抵达30米的时候，数值从1.68涨到了4.1。按规定，辐射剂量超过每小时2.5微西，就算是危险区域了。因此，通过测量，一枚3距里的放射源以192的安全距离在30米以外。严正哲决定让电动车继续靠近放射源，看看在进入危险距离后，辐射强度的变化。发现它这个辐射不会干扰我的遥控设备。哟，这个咱没想到啊，有可能会吗？你看到那个有到了吗？到线了吗？没，再稍微往前一点。啊，停，停。好，现在4.87、4.9、5.5，我这涨这么快，这涨这么快啊！7.5、8.9。哎，它这个到九左右就不再玩命上了哈。嗯，九点一，九点九，它现在就在9个左右。啊，那九个。九，咱们再来九。9.00。好，还是10米的。咱们最后一个10米。这就会很3倍的往上涨。啊，爆表了！爆表了！这表闪上了，黑条38，再往前开，咱还能往前开吗？可以。40，这现在稳定下来了，40.2。42.20，咱们给记上。不再涨了吧？不再涨了。40。嚯！哎呦，从9涨到40是吗？对，突然间的，等于它就是最后进这这就这点。就是和这个距离有。一下上去了。对。十米的距离。十米的距离。咱们还往前开吗？还能往前开吗？您再试试5米的那个。5米。那咱们试试，开吧。可以试试我这个表的量程。停，129，137，155，160，170，176，170左右，170左右。电动车停在距离放射源5米的位置上，此时的数值比30米远时上升了42倍。严正哲希望让小车继续前进，与放射源做零距离接触，看看辐射数值究竟能达到多大。此时，专业人员阻止了实验。不能再靠近了，这个仪器量程不够。由于辐射剂量报警仪是一个便携装置，目前的测量数值已经接近测量仪的极限，再靠近可能损坏这台价值10000多元的设备，因此验证者放弃了让电动车与放射源零距离接触的实验。我们最终测得的5米距离时的辐射水平达到了每小时170微西，仅就这个数据来看，在短时间内不会造成太大伤害。因为人们受到0.5西弗左右的辐射时，才会出现明显的身体损伤，而目前距离这个剂量还差2000多倍。但在理论上，如果直接接触这枚3距里的1192，辐射剂量每小时将超过1西弗。如果随手把玩或随身携带它10几分钟，便可使皮肤受到辐射损伤。因此，如果有放射源丢失在我们身边，我们能做的就是远离它，而且至少要远离数百米。李工，咱们把这个源收了吧。可以。基本上都达到那什么了，你想。可以。那我把小车也收了。哎，小车你别收。王楠担心的是，就算把放射源移出实验场地，那么刚刚被照射过的区域是不是还会有放射性物质的残留，使这个区域依然存在放射性污染？
被污染的当然也包括我们使用的电动汽车。他现在收回来了吗？收回来了，现在他去关那个大锁去了，后边有个快门，一关一拔钥匙就安全了。工作人员每次回收放射源都会用自己的辐射测量仪检测一下，确保安全。哎，伟龙现在这表就明显下来了哈，而且不报警了。这是那个跟王楠很想知道，收回放射源以后，原本被辐射过的实验区域是否还有放射性污染？如果这个源完全收回来以后，就肯定不会有了。那我再让他小车跑一圈看试试。他让张磊再次操控电动车围绕实验场地跑一圈，并记录下辐射记录。怎么样，安全吧？辐射后又回到基本上回来了，那其实也就是安全的了哈。对，没有。那咱们的花和水会不会变化呀？着火之后。这个我这您说它会不会受破坏啊？受什么影响、啊、这个我就不知道，你们得去找这个专业的这种机构去检测一下。现在验证者担心被放射源辐射过的盆栽和水依然会有放射性残留，因此他们把实验样本送到了中国原子能科学研究院的检测中心。你好。哎，你好。你好，我们想检测一下这个缸被这1192源照过的水，对，它是不同的距离，看看里面会不会有什么残留啊，或者是有什么变化。等会儿我们可以分析一下，用伽马谱打个伽马谱分析一下。伽马谱仪可以测量样品中放射性核素的含量，从而判断植物和水是否受到核辐射的影响。过一周吧，才能给你出检测报告。哦，我把这经典搁这儿。好好好。距离放射源越近，受到的辐射水平越大。那么随着辐射剂量的不同，蟑螂、鸡蛋又会有怎样的变化？验证者在三居里的放射源以192的正前方，每隔10米的地方放置了盆栽和水。他们想知道，在不同距离下对植物和水是否产生了影响。来自中国原子能科学研究院的伽马谱仪分析报告中显示，被以192辐射过的不同距离下的五组样本中都没有检测出人工放射性核素，这也意味着植物和水没有放射性物质的残留。理论上，防护的情况下直接接触一枚正常使用的放射源1192，一小时受到的辐射剂量就足以危害人们的生命。那么随着辐射剂量的不足，放射源究竟能给人们带来怎样的伤害呢？说你说这个放射线对生物体到底有多大伤害啊？还得开，还得再试。咱们常说蟑螂，打不死小强嘛。这生命最顽强，咱们可以找点这个。我觉得鸡蛋，就是那个鸡蛋不是活的呀？不，就那种受精卵，里面有小鸡儿那种。他们想通过真正的生物体直接接触放射源，来验证随辐射剂量的不同，生物体的变化是怎样的。这些都是我们那个孵化器。哦。这里面孵的鸡胚有3天的、5天的、7天的、10天的，还有10几天的。我就是要能孵出小鸡儿的，活的就行了。张磊认为鸡胚的生命力较弱，对环境变化敏感，能承受的辐射剂量可能比人类要小。因此只要鸡胚受到一点辐射的影响，在受到同样的辐射下，人也会受到不同程度的伤害。我建议用10天的。10天的因为它是鸡里边刚刚有那个生命体征，你可以看到小鸡儿。另外呢，你在运输过程中受的影响是最小的，它抵抗力比较强。做实验你需要多少个？我做实验再加上对照组大概需要30个左右。可以，没问题，没问题是吧？那我怎么拿走？现在拿走不行。不行。这个鸡胚运输需要有专业的运输车来保证它的温度。您给我预留30个。预留30个，行，可以。张磊把他的实验对象分为5组，3组进行辐射，1组留在孵化器。但是运输过程有可能对鸡胚产生影响，张磊便多准备了1组，在实验过程中留在运输车上。你看小那个里面开动，鸡胚在活动，对。包括那个下面那个小头基本上合拢。这是10天的。通过专业的照检仪器可以看到，蛋壳里发育了10天的鸡胚一切正常，都布满了血管。
张磊通过照检确认了实验用的30枚鸡胚都发育正常。那这个蛋我就准备做实验用了，您可给我留好了。好，你什么时候用我什么时候给你送过去。得，谢谢您。好。张磊。嗯，来了吧。咱们拆一看看。王楠认为蟑螂的生命力极其顽强，传说可以经受住核爆炸。王楠想，如果他购买的美国大蟑螂直接接触放射源都能够致死的话，那么人在遭受了同样的辐射剂量后将必死无疑。哎，出来了。哎呦我去，不是你手拿来划几个了？几个了？1、2、3、4、5。王楠挑选了活蹦乱跳的蟑螂，分成4组，3组进行辐射，1组进行对照。哎呦，走，还一个一个啊，那要上来，对你葫芦点，给我抓住了。验证者想知道，遭遇放射源的辐射后，随着时间的不同，会给生物体带来怎样的危害？为此，他们又来到了中国原子能科学研究院，这里有专门的辐照装置，里面有8万距离的放射源560。平时用来对一些食品和医疗用品的杀毒和灭菌，这里的放射源强度是我们之前做实验用的1192的2万多倍。哎，等一下，我必须走你前面。这是什么呀？你这是？这就是计量六仪表。有点危险，那个。好，进吧。进吧。进吧，没事，来，没事，安全的，进吧。安全的，安全的，你干嘛不让进呢？干嘛？不是我必须走在你前面，拿着仪表走在前面。哎，你看这个。他们要深入古源房，找到放射源560。这哪儿啊？走吧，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辐照室的存源放源的位置了。哇，这是源？不是，源是在水下的。啊，你别老扶上我，我走前面。我也是呢。这源在下边。对，源是在下面的，在水下面，用水来屏蔽它。啊，这个底下是吧？对。哦，那能看看吗？好啊。打开井盖，8万居里的放射源560，静静的躺在深井里，发出悠悠的蓝光。我们终于看到了放射源发出的射线，7米的深井完全屏蔽了560的辐射。当它从深井中升起来的时候，核辐射将充满整个古源房，辐射强度足以杀死一切生命。因此，古源房在设计的时候就采用了2个西字形合拢的结构，墙壁则是2层1米厚的钢筋水泥，用来屏蔽辐射。放射源被控制在中间的金属管中，工作的时候通过遥控系统进行放射源的升降工作。那鸡蛋，你的鸡蛋确保活的吗？保证活。古源房的辐射强度巨大，验证者认为也许大剂量的辐射会对无机生物产生明显的变化，因此他们决定在辐照有机生物体的同时再一次进行辐照无机生物的实验。啊，都活着呢。活着呢，它这锅开着肯定就活着呢。那好，乔工，您说这个一会儿咱用多大的剂量照射它，这个就能达到咱说危害于生命的程度啊？大概书上说的是大概10个格瑞，10个格瑞，用我们的源墙来推算一下，大概是6分钟左右吧。6分钟啊！理论上没有防护的情况下，在距离8万居里的560半米的位置待上6分钟，就能夺人性命。仅仅6分钟，放射源560真的有那么大的杀伤力吗？验证者把第一次实验的时间设置为6分钟。你觉得这里边一会儿会有什么结果呀？我觉得我那个鸡蛋够呛，照完了以后胚胎估计得死了。可能从表现上可能看不出来。蟑螂我也不知道，具体我也不知道。您觉得蟑螂会什么样？蟑螂当时可能不会死。当时不会啊？对，可能隔一段时间之后会死。辐照蟑螂和鸡蛋，原子能科学研究院的专家也没有做过这样的实验，里面的生物体究竟会有怎样的变化呢？我有点紧张，要不咱开始吧？开始吧，开始吧，看看实验效果吧。行，第一次6分钟辐照实验现在开始。6分钟这真正生物的照射，开始。已经开始生源了，看那儿。哦，哎，这是。
液压的那个，它这联动的、它这个抬多高就说明那个升多高吗？对吗？这些说明尺已经出来了，对，圆已经出来了，已经开始照了是吧？看看着点表啊，蟑螂呢一会儿会怎么样呢？好，好，时间到了。降了就升得快，滋下，它是电机拽的，不是那个。但是下胎肯定省劲儿。嗯。灯绿了。好，好，现在大门已经打开了。王楠，咱们进去看看咱们的实验结果。好。跟着您走，有味儿吧？这味儿什么味儿？这是臭氧。空气中的氧气在核辐射的作用下会变成臭氧。哎，看看，哎，够坚强的呀！活的好像比刚才更活泼了。这也活着呢，蟑螂好像没有什么事儿哈，还活着呢。你看还在爬。这样，鸡蛋看不出来。六分钟的核辐射理论上可以夺取绝大多数人的性命，但是现在除了鸡胚无法用肉眼看出是否已经死亡，盆栽和蟑螂似乎没有受到明显的影响。但是蟑螂遭遇核辐射，它的身体真的没有变化吗？让我们通过安装在古圆房的微型摄影机观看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当古六零升起的时候，首先变化的就是摄像机的画面，但是我们依然可以清晰地看到蟑螂在遭受辐射之前都聚集在塑料盒的左上角，也就是靠近辐射源的位置。但是当辐射开始的时候，蟑螂开始活跃，像是在逃离，最终都跑到了离辐射源最远的地方。这似乎说明了蟑螂对射线是有感知能力的，但是六分钟并没有使蟑螂立刻死亡。就把这个第一批拿出来的人给登上记吧。A 组六分钟，记住了，它是 A 组六分钟。咱们这个 A 组的都用红色的。好，蟑螂能够在核辐射下幸存的理论来源于1945年日本广岛和长崎的那次原子弹爆炸。有报告说，在原子弹爆炸之后，唯一的生命迹象就是城市废墟下的蟑螂。但是蟑螂的生命真有那么顽强吗？乔公，我是这么想的啊，咱这里边还有一组，咱也别就是一倍吃这一倍的剂量，知道吗？嗯，咱们试一下，就试这五倍的剂量，多来点。嗯，您是想一共五倍，还是说再照？就一共五倍，就30分钟呗。那就说再来24分钟。24分钟。这个剂量是可以叠加的。对，可以。哦，那行，那再咱再就给它照射24分钟，看看它能有什么效果。好。验证者决定用致人死亡5倍的辐射剂量进行第二次实验。特工，这时间已经到了，咱这门也开了，那咱们进去看看，进去看看去。走，跟着我。这个死了，这个也没有动的了。不是，有这个还是稍微。哎，等会儿呢。就是已经不行了，哎。完了。你看这，哎，都抽住了。你看这都抽住了。那边的呢？那块也死了。这边偶尔不动了吧？一只两只的在能动一点点。30分钟后，生命力顽强的蟑螂已经奄奄一息，而盆栽和鸡蛋看不出变化。验证者把实验对象拿出古圆房，将被8万距离的放射源古六零辐射了30分钟的实验对象设置为 B 组，没有受过辐射的对照组设定为 C 组，以便和辐射过6分钟的 A 组做区别。这个肯定死掉了，不如这火锅，这动都不动，这还蛮地方的，这这样了。你看这立起来还就不怎么动了。对，这个肯定死掉了。咱们呀，拿回去吧，鸡蛋送的养鸡场。嗯，走，我拿着我的这个，你拿着这鸡蛋，我拿着花。因为鸡蛋肉眼看不出变化，张磊要将鸡蛋送回孵化厂继续孵化，等待结果。王楠也要把蟑螂和花送回实验工厂，观察一下他们在今后几天的变化。
核辐射的穿透力有多强，一旦遭遇放射源的辐射，有什么办法能够保护我们不受伤害。七天前，验证者用八万居里的钴六零进行过辐射鸡胚、蟑螂和植物的实验，他们将实验对象设置了三组，分别是没有进行过辐射、辐射过六分钟和辐射过三十分钟。王楠观察到，进行辐射实验七天后的四盆植物都没有什么明显变化，存活率可以说是100%。但是被辐射过的蟑螂，无论是辐射六分钟的，还是辐射了三十分钟的，今天都已经死亡了。那么孵化场的鸡胚们是不是也如预期一样全部都死亡了呢？事实上，当张磊刚刚把进行过辐射实验后的鸡胚送回孵化场的时候，小鸡胚都没有表现出明显死亡的症状。那现在看就是应该是跟现前没什么变化，对，没什么实际变化。但是辐射实验后第三天，通过专业的照检仪器可以看出，绝大多数被辐射过的鸡胚已经死亡。六分钟的现在还有存活一个，辐照三十分钟的现在还要存活一个，没有辐照过的有一个死了。嗯嗯。今天到了孵化的日子，运输到古元房但没有辐射过的鸡胚有五只存活，一只死亡，这就排除了运输过程对鸡胚发育的影响。辐射了六分钟和三十分钟的鸡胚已经全部死亡。放射源的辐射直接作用的就是生物体的细胞，但是这种影响又是不确定性的，绝大多数会导致细胞受损或死亡，从而给生命带来危害。射线是怎么对这个生物和植物进行破坏的呀，伤害的呀？我在网上查过，它是一种怎么说呢，一种穿透的一种伤害。穿透放射源之所以能够致人伤亡，正是因为它的穿透力可以直接影响细胞的正常功能，进而影响器官和组织的正常功能。为了让张磊更直观地看到这种穿透性，王楠带他来到了医院的放射科。哎，刘大夫。哎，你好。哎，我们想看一下咱这个，就是这个什么叫穿透。这里的 X 射线同样具有很强的穿透力，但是能量要比放射源低很多。动物啊，对，小猫啊小狗这些东西给它放那儿，咱们试一下能不能这个 X 射穿透的。验证者将通过一只小猫来观察什么叫做穿透。X 射线可以穿透人体肌肉，看到骨骼。通常 X 光拍片子都是瞬间完成的，辐射照射的剂量很小。与之相比，胸透和肠胃造影接受照射的时间长，受到的辐射也多。一次 CT 检查的受照剂量相当于人一年接受的天然本体辐射。医护人员为了避免 X 射线的伤害，会选择含铅的防护服，但是核辐射的穿透力远远高于 X 射线，人们一旦遭遇放射源事故，除了远离它们，还有什么方法能够保护我们不受伤害呢？验证者再次来到了工业碳商的公司，用一枚三居里的放射源1192继续实验。你想过吗？这放射源如果要突然间裸露在就算室外或者野外，什么东西能给它防护住呢？我觉得啊，金属的东西应该肯定能防护住。金属肯定能吧？咱们比如什么屏蔽铅什么的。对对对对。常见的来说，像石头啊、土啊，土能埋住它吗？能否阻挡核辐射，取决于屏蔽材料的密度和厚度。通常人们会采用铅、铁、钨等重金属材料或混凝土进行屏蔽。但是验证者很想知道，如果意外遭遇放射源，人们可以利用身边的哪些工具阻挡辐射保护自己呢？因此他们选择了身边常见的工具准备实验。接我一下，用这一玩意儿了。哎，我这你水池这不是要水池子吗？验证者要一一测试金、木、水、土对放射源的阻挡作用分别是多少。他们要验证，在没有任何专业的防护工具时，身边的这些物质究竟能否屏蔽住来自放射源的核辐射。那咱们先测一个这样没防护的。对，没防护的。嗯，测一个就是它裸露时候那个位置有多少。
完了，咱再测这个每样东西盖住这圆的时候，这我觉得还挺厚的。这木头房屋住，来吧来吧，试试。走，咱先测那个。走，好了，摄像来了来，摄像师傅们，走，准备开圆了啊。首先，验证者要测量出距离放射源15米位置的辐射剂量。这样，咱们打开以后，刚才15米那块是报警的。嗯。咱们看看多少，咱记一个数。也就是所有的15米没东西的时候，直照多少。好，师傅，美工，咱打开吧。22.4，22.3，咱们就。22.25，22.6，所有直照它的辐射量是22.2，点大点，看看记不住，30。咱们所有每次防护后的都跟它比对，嗯，如果降低了就是能防护住。好，好吧，咱们先来那个铁桶。等会儿，还是围攻，咱先把它那圆收回来。行。行了吗，魏工？可以了。那我们能过去了吗？可以了。好。第一次测试，选择防护的工具铁桶。魏工，那还是开始吗？可以，好，摇。出来了。不动了，最好。22.23，怎么更高了？22啊，24。纯铁的密度每立方米7.87千克。尽管比铅要小，但它是可以做屏蔽材料的，只是要增大屏蔽材料的厚度。通常情况下，放射源1192可以穿透10到100毫米厚的铁板，因此我们身边常见的大约2毫米厚的铁桶对放射源就起不到有效的保护作用了。我给它写上21.60。嗯，它等于数值其实变化不大，对，上下的有一点浮动。嗯，这样咱给它停了。停了，咱们换。雷公，咱让它停了吧。咱这样，这招不灵。按照咱的顺序，咱们测木头，走。第二次测试，防护工具木桶。伟工，放射源放出来吧。出来了。走这儿。有了。22。木材的平均厚度只有0.5千克每立方米，远远低于重金属，因此在防护核辐射的时候，人们并不会采用木质材料。伟工，麻烦您，还是给它收了吧。铁桶、木桶看来都对放射源不起作用，验证者还是决定用水试一下，因为原子能科学研究院的放射源就储存在深井里，想必水一定会对放射源有屏蔽作用。但是我们的1192因为是用于工业碳商作业的放射源，一旦深入水下会对放射源的保护管有影响，因此他们决定把水放在放射源的前面，这样也可以测试放射源是否能够穿过3米厚的一面水墙。伟红，这水也太脏了，刚一出来的时候有点锈，消防水有锈这里边，那不会影响这个吧？不会影响这个，这还跟水是一样的哈。对，嗨，咱刚才是在河边吧？咱们开个源试试，开开吧，开个试试。试试吧，还是咱那撤远点，撤远点。第三测试，水防护实验马上开始。呀，不报警了。0.57，0.56，还是0.48，0.48。哎，它这么低啊？水因为是化合物，它与金属元素有着本质的区别，水分子的特点更稳定，而且排列非常密集，因此水具有非常好的屏蔽效果。0.34，你还往下下呢？哎，咱就借0.48吧。嗯，那伟工，咱把那个圆收了吧。对。老南，咱那土呢？嗯。那实验怎么做呀？你别着急，别着急，你看啊，我早准备好了。怎么样？我说有什么就有什么。行，这点够多。行吧，可以，咱们试试吧。试试啊。那走吧。其实就是为了防止放射源不被土壤污染，他们用塑料瓶保护住了放射源。这啊，我先往这边。放射源改装好，放射源被一车土全部掩埋。最后一次测试，土能否屏蔽放射源发出的射线呢？好嘞。行，好。这基本上就盖严实了吧？对，这也够多的。那咱们开始吧。
试试吧，试试，走走走走，这应该挺期待的哈。咱们的图盖好了，现在没有哈，现在没有。这样，咱让伟工，伟工，咱把圆放出来吧。出来了吗？出来了。出来了，现在你看数肯定比刚才本底的低点多呀，才。不对。下来了，0.32。土是一种含有很多金属元素的混合物，密度一般在每立方米1.1千克到1.7千克之间。它虽然低于重金属，但是我们使用的量非常大，厚度足有1.5米，因此它对放射源的屏蔽效果是我们实验道具中最好的一个。这应该也是稳定的了。嗯，伟工，咱收起来吧，伟源。这收起来了，收出来了，嗯，好，修出来了，没了，嗯，正常值了。这样，伟工，来您来，这现在没有了，没有了，没有了，收。伟工，咱们做了几个试验，我总结出来了，现在等于土是最好的，对，土是最好的，其次是水。其实您说金是不行吗？它也不是不行，就是跟你一个特别厚的一个金属也可以就给它屏蔽。那咱们这个铁桶比较薄，你要是拿一个厚一点的钢板啊之类的给它屏蔽也可以。可是咱说这圆如果在野外看见了以后，你找不着那么厚，咱也搬不动啊。扔水里头。所以说我跟你说啊，要是圆来了，我第一我跟你说我就给它扔土里，要不就给扔水里头，咱就安全了。水里边不能扔，因为这个水屏蔽效果是好，但如果一个裸露的圆，你寻找的人员，他找不着了，带来困难了。对，土是还可以，但是土我找不着那么多的呀。最简单的方法，如果您看见这东西以后，就赶紧远离，然后去赶紧报告，报警是吧？对，报警，还是跑最管用。他们踪迹难寻，他们遭遇风蛰虫咬，人们如何才能驯养收服这些凶猛的野蜂？验证者宁远马教书即将亲身验证，告诉你答案，敬请期待。射线穿透物质时强度会减弱，因此要屏蔽放射源发出的射线，密度越高，厚度越大，效果就越好。在专业场所，对放射源的屏蔽通常选择钢板、铅罐和混凝土墙，但是一旦放射源意外裸露，我们身边的普通工具都对它不起作用，因此最有效的方式还是远离它。如果来不及远离，那也一定要躲在钢筋水泥的建筑物后面。其实在咱们生活中啊，这个辐射无处不在，没错，嗯，不用因为听到这辐射俩字就害怕。对，其实对人身体有害的放射源一般不会出现在咱们身边，它一般都是特殊行业的特殊应用。当然了啊，如果咱们现实生活中发现这种东西了，首先一定要远离它，然后报警。人们防核辐射有三个原则：首先尽可能缩短被照射的时间，其次尽可能的远离放射源，最后选择躲在屏蔽物的后面，以减少照射的强度。我们居住的楼房就是很好的屏蔽物。